今天是2020年4月5日，礼拜天，瑞士菠菜，看看菜园，瑞士菠菜。瑞士菠菜要经常的检查它的叶，有的时候有一些烂叶啊。要及时的去除，哎，对，及时的去除，及时的去除，它就可以生长出新的。比如说哈，小的芽就可以长出来。小的芽长出来，那你看，这种比较高出土的，地面的啊，这种种植方式比较好。有的时候埋得太深的话，就不太好。大家春天的时候如果没有种过的话，我建议种这个，非常容易种。最简单的办法就是，春天的时候买现成的苗，栽上，很容易成活。这个是过冬的，这个小的嫩芽。记得啊，也有了很多的小的新芽，非常多，这个更明显，这个更明显，很多的嫩芽，很多。这需要把这个去除。下次朋友来把这些给他们，他们家人多，他也很喜欢吃。这个瑞士菠菜呢，颜色非常鲜艳，你可以既当菜，也可以当花来欣赏。所以，非常建议大家，这是小茴香，小茴香，味道怎么样？放椰子。及时的摘除，及时摘除这种叶子。维护好这个，它的，这瑞士菠是，哎，看这芽，新芽。小的瑞士菠菜，今年又可以长大了，这真的生生不息呀！瑞士菠菜在下雪的时候也是这个颜色，冬天也是这个颜色。
这一年四季常绿，主要的品种之一就是这种瑞士国产。看它的新芽，新芽出来了。现在温度比较低，今天温度是最低是-4°，4°-6°这样，所以呢，还没有完全的生长开来，过几天吧。看看这个，颜色多好，颜色多好看。半皮，它扔在这里。这块地的肥力是不行的，所以长得不是很好，没有放什么特殊的肥料，保持原子四季常绿啊，一个选好品种，再一个呢，肥料这块当然越肥越好了，但我并没有特别的用肥料，主要是保持这个地里的湿度，夏天呢容易干，做好覆盖，这样减少用水。这个哦，这个是一个菠菜呀，这是个菠菜，啊，菠菜长出来了，哦，是小的，这些是小的，估计再有半个月能长起来了。小的瑞士国产，今年有很多的，检查检查它的叶子，哦，这个叶子不行了，这个叶子不行了。叶子去一去，清理一下叶子。这就是不断的生长，就变成了四季常绿的菜园。这个很明显，新芽子开始长大了，是吧？新芽长大，新芽椰子，因为前几天给朋友摘过一次，所以椰子清理比较好。好。今天就录到这里，每天检查一下主要的品种。